款呢。这该不会又是拼图吧？今天来玩烧脑拼图了。这三款分别是小放三角形、小放四边形以及小放圆形。你们的目标是要把木框底部的形状成功放进木框内，谁先完成就能获得3000元奖励。要把这个四边形放进这个框内，可是这不已经填满了吗？我不也满了呀？我这中间本来就有个圆形，我只要把这个放进去不就行了吗？让我来试一试。哎，怎么塞不进去啊？被这个尖尖的形状给挡住了。果然没有我想的那么简单。我来试试我的能不能放进去。这个游戏也太不合理了吧。这四块都已经放得严严实实了，只能把其中一块拿出来，再把这个小方块放进去。可是这样的话，这一块就放不进去了呀。我测一下，这里竟然是有空隙的，应该是能把这个三角形放进去的吧。不知道竖着放算不算啊。还是放不进去啊。我觉得应该把这些方块调换一下顺序，这样小圆片就能放进去了。先把这个三角形抠出来，把棕色的这块挪到这边来，再把小圆片放进去，是不是正好契合呀？再把这两块放进去，不就大功告成了？怎么卡不进去啊？就连这块小的也卡不进去，用这种方法就只能放进去四块了，还不如刚才的呢。这四块好难啊。你们才四块，我有好多块啊。把红色的底边放，小木条竖着放，充分利用所有空间，来个最大块，再把这个小三角放进去。哇塞，怎么卡住了？放不进去，太烧脑了。搞了半天，我连原来的四块怎么放进去都不知道了。哎，我要拼出来喽！我们先把所有三角形放进去，最大块的靠边放，上面再来一块，下面也是哦，红色的，就剩最后三块啦。猜猜我能不能放进去呢？倒数第二块，怎么看起来有点悬啊？没关系，咱们来试一试，就放在这个边角吧。放进去了！就问你们，我溜不溜？溜！小朋友们，赶紧把666打在公屏上。其实我也已经解出来了。先把所有方块都拿出来，咱先放上白色方块，这里再放个红色的，灰色方块怼在拐角，还有一块灰色也放进去，这样中间就空出一个正方形了，这里刚好可以卡进去一个三角形，再把圆片放进预留的方形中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我的也拼完了。你们都拼完了，那我得赶紧拼出来了。先放上这块黑色的，再放上这块浅色的，深色的放在这里，把红色木块放到右下角。嘿嘿，我的小方块终于可以放下了。叮叮，我也完成了。三角块到这了。